会啊。咱嘛感谢吼，咱中山区咱的助理委员，弟兄陈主任，咱所有咱遮李干事吼，咱感谢委员，感谢，谢谢。莅临中华文化区祝福赞雄。宪法吼，中央宪法，中央咱中山江五府千岁吼，地府王爷开基的地府王爷吼，莅临中华开化市吼，来祝福降雄，咱用花声来甲因欢迎者好不？可以带吗？好，可以。后来，咱快马会吼，甲咱较饱，咱快者，香，袂离香我贴起来，贴起来。跳舞，来，去拜拜，来去拜拜。来吼，咱。委员表示十二万分的欢迎之意，非常欢迎中华南寮乡天上圣庙过境中华无代表，非常欢迎。再次欢迎中华南寮乡天上圣庙议员会长李伟安哥，过境中华无代表镇南乡，会长主任委员、副主任委员、全体委员表示赞赏我的欢迎之意，非常欢迎。恭祝到中华南寮乡天上圣庙议员会长李伟安哥，了定大典会当圆满成功，顺利非常欢迎，感谢。
非常欢迎中业中山宫五虎千岁性格，参与着中华南庙宫天上圣庙游览会宫，伫位安坐辽宁平安大典会景中华无对庙金南宫，本宫主任委员洪嘉莹，副主任委员王金玲，带领全体委员各团队干部一同恭迎中业中山宫五虎千岁性格莅临。中华无对庙非常的欢迎。中业中山宫由主任委员陈志忠带领全体副主任委员一同，恭向中华无对庙顶南宫天上圣庙，好，非常感谢。
山中，皮肤清水，性感，就好漂亮。非常来感谢中山中，中山中今日每日老大妈呢有一个故事，咱只要是中山中往咱分析进修，中华每日老大妈一定是优。那咱每日老大妈往时间，往分间进修，咱中业中山中一定是咱的头优。所以两天的感情非常的好，两天的感情非常好。在这用力的掌声，欢迎中业中山中。中华无代表定南宫由主任委员洪家仁、副主任委员王清奇、副总干事尤辉坤，以及咱的干事林富如带领全体委员一同，共向中业中山宫保护陈水开启庇护陈水性价，迎长休摇灯的一拜。保护陈水，新威公布，风调雨顺，国泰民安，再拜。祈求咱中华无代表中业中山宫，这地情谊因果，咱最后再行3级强烈一级奖，再级奖，3级奖，类型感谢各位，再次感谢着咱中业中山宫。咱由着咱主任委员、甲咱管理委员会，率领着咱的团队，过境着咱中华无代表，同时嘛来听下吼，而且再次感谢咱所有团队，大家拢辛苦啊！非常感谢，本宫主任委员洪家仁、副主任委员王新仁，带领着全体委员以及咱的无代表各团队干部一同再次对着咱中业中山宫咱所有管理委员会以及咱所有筹办人员先生、技术先生，非常12人份的欢迎之意，非常的感谢，非常感谢。在此呢，再次来恭祝咱中华无代表中业中山宫，咱会当头二香，咱的车地当情谊因果，咱所有共同来参与这届咱的庆典，会当同步升温，非常的感谢，再次感谢。
龙门传他跑了走好啊！当然可以啊。以后他们往后。加入。没有白做。
对呀。